Yo, what's up? 大家好，我是小明。那今天呢、我就来到这个我朋友的车行，为什么呢？要带大家看一款市场上很可惜没有官方引入的这个日系小钢炮。什么车呢？哒！Suzuki Swiftport 是一款我一直以来都很喜欢的日系小钢炮，从第一代开始到这个第三代，我真的是很爱。那在外形上我觉得这一个第三代的 Swiftport 看起来就更加的具有这个侵略性比较战斗格一点，像是采用了这个时下流行的大型水箱护罩大嘴巴的设计，然后这边还有这个 carbon fiber 的这个饰板，下面也是有个 carbon fiber 的前唇。头灯组呢，它采用的是一个比较运动化的熏黑式设计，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有鱼眼，而且它是一个 LED 头灯来的。那来到客车的部分呢，首先我们就看到招牌 Swift 一定要有的黑色的 A 柱设计，然后旁边车群呢，这个 Swiftport 也是有一个 carbon fiber， 同样和前面是一样 carbon fiber 的这个车群。那这个第三代的 Swiftport 最特别的地方是它的这个后门，第三代的 Swift 后门呢是采用了这个隐藏式的门把设计，从旁边看呢，你可以看到它这个就看起来比较像是一个两门车这样子啦，又更加的 sporty 咯。那这个隐藏式门把，然后后面还有这个黑色的饰板，让这一台车看起来就有一个悬浮式车顶的一个设计的感觉也是现在流行的一个设计元素。那来到这个车尾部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三代的车型依旧是保留了经典的这个 Swift 的设计，它的这个尾灯就很像可是这个第三代的就更加的激进哦。然后这个是一个 LED 尾灯的配置来的，这个 Swift 的上方就有这个比较运动化的、比较大片一点的尾翼。重点是在下方这个部分，还有这个经典 Swiftport 必备的这个双边单出排气尾管设计，然后搭配这个大型的这个 diffuser 啦，这个扰流器它也是采用了一个 carbon fiber 的这个饰板，整个看起来就更加的运动化的感觉啦。我个人是蛮喜欢这个车尾的。打开下的这个尾箱，它采用的是一个电动阀门的设计。哇，这个尾箱容量我觉得比 iPhone 的这个 Iris 要大啦。那其实它的这个尾箱容量只有264公升，可是我这样子用眼睛来看，我觉得其实是蛮深一下的，基本上要应付一般的需求不是问题。而且重点是它的这个后座的这个座椅啦，你是可以放下的，放倒了过后就更加多的空间哦。基本上日常需求来讲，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啦。而且我注意到的一点是，它的这个后座座椅是有这个儿童安全座椅的这个 top tether 的设计的，所以爸爸妈妈们，如果你们要买这辆车，不用担心，可以载得到 baby 的。来看一下它的轮胎，喂，哇，这辆车用的这个 rim 是17寸哦，我以为它会用现在流行的这个18寸而且我注意到的是它这个轮胎的尺寸特别，是一个195/45R17，应该蛮难找的啦。我觉得如果我买这辆车后，我应该会 upgrade 去比较宽的 rim， 直接用一个205的轮胎比较容易找一点，选择也比较多。然后这个原厂的胎呢是 Continental 的 Conti Sport Contact 也是一个性能胎啦。然后我注意到是这个小钢炮它采用的这个刹车系统是前后都是碟刹跟 disc brake 的这个配置。讲完外观，来看重点 engine 的部分。等一下找一下的这个，是这样子的。你别笑。是吗？NG。哇。那这个最新一代的 Swiftport 其实是首款采用 Turbo 引擎的这个 Swiftport， 这一具引擎呢代号是 K14C 啦，是 Suzuki 自己的引擎，是一具 1.4L 的 Booster Jet 涡轮增压引擎，四缸引擎来的。最大马力方面呢是138 horsepower， 峰值扭力则是230 Nm 啦，相比起上一代的这个 Swiftport 就多了70 Nm 那么多 Turbo 的好处。而在变速箱的方面呢，这个最新一代的 Swiftport 它是有两个变速箱可以选择，分别是这一台65手排，还有我身边这一台是一台AT 车型来的。它的这个变速箱呢很特别，叫 AGS CVT， 有五个档位。然后这个 AGS 其实原理就有点像 AMT 这样子啦。不过呢，今天我要试驾的是这个手排版本啦，所以我们先去看内装先。哇，坐这个 Swiftport， 首先我很喜欢它的这个
bucket seat， 哇，这个真的是战斗格满满，而且它的这些包覆性很不错哦，又有这个红色缝线的设计啦，不过是一个布置椅子来的啊，中小车 OK 啦，情有可原。那在这个中控台的部分呢，其实哦，它有这些红色的这个饰板啊，是看起来比较年轻化一点，可是，在质感的呈现上，它就比较多这个 hard plastic 的部分了。不过设计上是 OK 的，包括有这个悬浮式的这个舱机，下方这个还是一个自动恒温空调的这个设定哦，是跑电的，还蛮不错啦。然后中间这个热血的手牌，这个我等一下来讲。不过呢，我觉得最大的重点就是这一辆车它真的是一个 driver's car。为什么我这样讲呢？因为这一个方向盘哦，哇，质感超级好，它有这个红色缝线，然后这个真皮的包裹，这边还有这个钢琴黑的材质，而且是一个flat bottom 平底式方向盘的设计，然后这边呢还有很多这个button 多功能的这个方向盘来的啦，还有就是这个前方的这个仪表盘呢，它也是，我觉得这辆车哦，它应该是把全部的这个 cost 啊成本呢都直接丢在这边了，因为呢这个仪表盘啊中间有这个多媒体显示屏啊，这个多媒体显示屏哦，它有非常多的功能。首先我就看到它有这个torque 还有 power， 就是这个扭力还有马力的这个表，然后呢你还有这个可以显示这个刹车和油门的力道的这个表的功能，甚至有这个 G meter 还有这个涡轮增压值的这个表呢，它全部都有完耶，非常的丰富，所以哇，这个真的是 win 了咯。那还有一点呢，是因为这一台车是一个 JDM 车型嘛，是从日本进口的Recon 车，所以呢它在安全方面它也是配备相当的完整，它有这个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而且功能方面是蛮丰富的啦。我这里就有看到它有这个车道维持辅助、车道偏移警示，甚至还有这个主动式的定速巡航功能，它都有哦。不过有一点呢是比较特别，是我发现到这辆车没有这个 blind spot monitor 哦，它有玩那些前方碰撞异撞啊、自动紧急刹车啊这些功能，可是它就是没有 blind spot monitor。嘿，坐进它的后座，蛮好奇它的这个空间表现呢，因为前面有这个比较厚的 bucket seat 啊，可是呢它的这个腿部空间方面呢，我身高是168，然后还有一个两个拳头多的这个距离啦，这前方是我的标准坐姿。其实还蛮 OK 一下的，然后这个座椅椅垫的这个包裹性也是蛮好的，就能够衬托到我的这个大腿，空间上我是觉得是 OK 的啦。然后这个椅背呢，它有这个可以调的这个 headrest， 其实支撑性还蛮好的哦，而且空间感也算是不错啦。这一点我觉得和MyV 啊，和 Yaris 啊，还有可能 Jazz 啊相比起来，它其实不会太逊色。但是我发现这辆车没有 armrest， 也没有 USB port 哦。其实这个 Swift 相比起普通版的 Swift 啊，它在这个连杆啊，还有它的这个防倾杆方面呢，都是有加粗，甚至是连这个 absorber 哦，都是比普通版 Swift 还要更粗的。哇，我首先可以感受到是它的这个车身钢型其实不错哦，很紧的感觉。它有了这个涡轮过后啊，它在上斜坡的时候那个扭力感觉很饱满，但是它这个真的是典型日系的 turbo， 就是它不会有那种很明显的那个分叉，就那种很暴力的贴背感。这台车还是比较偏向平顺的，但是你就是会感觉它整个是很 zippy 的感觉，就是很灵活、很轻巧，然后随传随到的那种感觉。而且它的这个油门非常的敏感，真的是你稍微踩深一点，那个 boost 就来了。其实哦，这一台 Swift Sport 啊，它的车身重量只有975公斤。相比 MyV 啦， MyV 现在那个最重的车身啊都已经接近 1.1 吨了， Iris 已经是接近 1.2 吨了，所以这样子相比之下，你就可以看它的差别了，这辆车真的是轻很多，也让它在这种紧凑的弯道上啊优势完全展现出来。整辆车是贴着过去的， Oh my god。Oh my god， 这个极限真的太高了。而且我觉得它最好玩的地方是，如果玩车嘎机啦，我可以感受到这辆车它是还有这个升级的空间的。这一点玩车的朋友们，这辆车真的很适合。哇，太爽了！我很难想象这种家用设定的车哦，可以在激励驾驶的情况下了，还可以那么的好玩，这感觉真的是太爽了！我天哪！
呼，我太喜欢这个换挡的手感了，吸入感很强，完全是哇 ！Oh my god！我不想说话，让我好好享受这个过程。它的这个车尾的响应非常的快，整个就是很灵活、很一体的感觉。我终于明白为什么大家都说这个 Suzuki Swift 开起来很像 Go Kart， 在这种路上，你真的会感觉到它是一台很直接，然后很灵活，简单来讲就是一辆很好玩的车。哇，真的是太开心了，这个车真的是太好玩了，我仿佛找回那种当年那种纯真的感觉啊。那今天是要感谢这个 MPV King， 把这两台车不是啊，其实我今天试驾这台就把这台车借出来给我去体验那个感受。那价钱是如何呢？这两辆车其实都是这个2017年的年份的，然后呢重点是这两辆车啦，它的这个我看了它的这个 report， 其实都是 5A五星的车款哦，就是说状态其实是非常好的，里数也很低。这一辆手排版呢，只有4900多公里；这辆自排版呢，只有5200多公里。啊，讲了这样多啊，到底是多少钱 ？OK， 这辆呢是卖着132000令吉，而这一辆呢 ，Auto 版呢是129000令吉。两者呢，其实在 spec 上是有一点点的不同的。首先，这个手排版它是有这个pre-crash， 也就是那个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所以有 pre-crash， 然后有这个车道维持辅助这些功能。而这一辆 auto 版是没有的，但是这个 auto 版呢有昌吉，然后有 reverse camera， 这个手排版就没有咯，差别就是这样吧啦。所以你们觉得我应该买吗？好啦，就不知道大家对这个 Swift 有什么看法呢？看我试驾过后是不是觉得很爽呢？在下方留言给我知道了。今天这一个特别的试驾体验就到这里结束。我是小明，喜欢这一期影片记得不要忘记按赞、分享，还有订阅我们的频道。大家对这台车有兴趣的话，可以过来这个Oakland Road 旁边的这个 MPV King 来看这个实车，体验一下。好啦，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拜拜。